咳嗽的来了，咳嗽的太厉害了。家人们，今天老二生日啊，去金老大的直播间里面去支持一单啊，嗓子不行，嗓子不舒服，咳嗽的厉害。我不能在直播间待着了，在直播间里面一直咳嗽，一直咳嗽，影响他们。啊，大家进老大的直播间里面去支持一单，感谢啊，感谢大家啊。